这给孟老板买个电视到了啊，86，送过去，验验货也。李师傅，帮下忙。你找我的去，他逮不过你。这一天逮的真老实。孟师傅来了，赶紧。不，你得卸车去，得看看，验验货。这哪的啥好东西啊？洗头膏。你看买来了啥的？我就开动车来的。好，我看。老李师傅搬上来了。这是他们车吗？不是，这车能拉不了。哎呦我操！就这大家伙。也不大，但是应该是合适。这谁车说到这儿吗？不知道。这话你得上电影院看。干啥？这么大你就得上电影院了。这打开就没这么大了，这是壳啊，这盒子大。哟，兄弟给我织的，能这玩意儿吗？哎呀，就一般。能看就行呗。听到了吗？你手有点晕，我看他们晃了，你看他晃的，你看大吧。这就是老年电视。这叫老年电视。这大家伙了。还不说这老年电视，人说的是。打开我看，打开看看，晃家伙。那你不看，有毛病咋整啊？那是大的。看那人，那还行，你就上电视。等会儿啊，看你先别开。好利福是吧？对。这好强人呢，这。就从哪来了？大哥，这偷着呢。你看打开就没那么大了。这也我发了。哎，这真大呀！这可不小啊！这个大啊！我的天！这家真大。研究咋上是个问题。上头就给我治这病了。他这客服打电话来安装的给安吗？这售后。但是你要是着急，你要是让他快点的话，我能问一下。让他们再给装来得了呗。他们给装吧，咱们装咋装啊？我销售就在我们家。你让他直接给装得了。让他来给装。这个安装是收费的，是吧？收费的。不收费，你兄弟们咱们也得安装。然后你放，我找别人也得。你自己你找别人安排顿饭也得钱，是吧？就打印嘛，你不说主要就打印嘛。你这个特殊墙体是压烂的，特殊墙体也是加那个打孔，或者你这自个儿找人打孔也可以。你就问他吧，他那多少墙我能压烂的？那要是找人打孔的话，就不用粘，让自己就能粘了，就主要打印。主要是打印他也能打，必须让出来。
259，这都是跟那啥标准是一样的啊，跟你这售后这个京东的标准是一样的。就是那个啥安这玩意儿，对300钱了， ，259。啊259。那来吧。那这那拍的话是多少钱呢？也100多，我猜。你来个多少钱的呢？不拿咱这200吧。啊，那我在他拍他没有那个安装那个啥呢？那个马上就这玩意儿，你得确定签收以后，还得确定能进户以后，这才能给你安呢。因为这电池有很多它都进不去，你看那箱子都给塞的那个高度了。意思抬不进去。对，有许多地方它都进不去。要拐个叉小户真进不去。就像你这楼道还宽点呢，我这1.2的呢。是啊，他有的楼道就压根就买完到楼道就卡，不是说从这地方过，比如说运输咋的都有的嫌费就不挣了。但是你可能得稍等一段时间，我给你问一下，他是都是从业的售后来的。你看他什么意思？他来的话就让他，今天来家呢。师傅，我来说，我没抠着呢。你这是累着了，这个。哎，涛哥，上海的小米电池现场要加单安装那个。我这他这是特殊相机的，那你得开始过来。原版墙。对，镀膜。不是，都是啥？现场加的。这啥这玩意儿哈？是我跟他说了，然后到时候你给他打电话，然后你看派人给啥时候能过来？你能再快点吧？今天之内。今天也真有做。先坐上，先将就着看看。你要今天能来，就能安上。对，就拿它。目前是按排队来说是挺后期的。哇，这玩意儿有会安的。就是主要打眼儿，安谁都会，就主要就打眼儿。哇，这对，啥都没整过。那就先这样，好离谱是吧？暂时是真排不开。哦，因为是我跟你说嘛，这就是